我们从台中把焦点移到台北来看看，台北呢总是每一年的跨年演唱会，大家都很期待，到底今年有多大牌的歌手？告诉大家，今天彩排的时候，包括了阿妹、张惠妹，包括了信，还有阿令，他们都一一的上台来彩排走位。接下来这则报道，我们就来看看在彩排的时候，他们准备了哪些精彩的曲目。红衣配黑衣，气势十足。阿妹为了跨年演唱进行彩排，就算因为寒流天全身包紧紧，但是歌声一样充满穿透力。只是彩排，但是天后魅力依然征服全场。这回担任跨年演唱压轴，阿妹可是自掏腰包600万，打造专属灯光跟音响控台。让阿妹尝尽风采，飙唱实力同样满点的信和阿令也有备而来。艺人没有在怕冷的这件事情，所以就是一定会让大家看到，腿长、腿、胸一定会让大家看。打造了几套衣服，然后请了30人的管弦乐团，然后也拍了2分钟的 VCR， 光那个 VCR 就花了公司100万。台北跨年晚会众星云集，歌手光是轮番彩排已经吸睛满点。连线有张铁良轩 SN 小组特报道。